滚滚长江东逝水，浪花淘尽英雄泪。大家好，我是彩虹，欢迎收看彩虹解说三国杀的星期视频。好的，那么本期视频的话啊，彩虹还是给大家啊带来日常的更新。那么我们闲话不多讲啊，直接开始看一下我们本期视频的第一把录像。好的，第一把的话，我们是一个四号位的大忠臣啊，我们看主攻选谁呢？啊，主攻选择了这个主流主攻孙权啊，孙权现在这个出场率还是比较低的啊，这个现在主流主攻啊，这个刘备啊，这个刘备大嘴曹丕，一个小胖子孙策啊，我们的大笨哥，然后新一代的主攻像这个曹睿出场率比较高啊，那么接下来就是刘淳啊，相对孙休出场率就比较低了啊。好的，那么看我以无用之力看换其所需啊，这个家伙起手就跳了一个大反贼啊，这个很好啊，很好。那我们现在这个铁索连环啊，我们是个李儒啊，我们李儒铁索连环是很喜欢的啊。好的，至少这个你全从反贼跳出来啊，我们很喜欢啊，至少我们的铁索连环和我们的目标有了啊。好的，你全总等着啊，你刚刚怎么对主公的，我到时候会怎么还给你啊。哎，是以十倍之力还给我，你弄得不好还要被我烫一下，你还不要烫一下啊。好的，看我以无用之力换其所需，哈哈哈哈。哎，我感觉不知道这个三国杀里面这个哈哈哈哈啊都比较喜欢哈哈哈哈的啊，这个从谁喜欢开始啊，从这个什么我们的大嘟嘟啊，哈哈哈哈，然后我们的司马懿是不是这个天命，哈哈哈哈，后来包括我们的姜维啊，包括我们李儒啊，也是喜欢哈哈哈。这个全从也是啊。好的，那么我们看三号位的楼神啊，楼神他也是杀了一个大主公啊，他也是个坏人。那么他的话去杀楼神是一个大忠臣，那么他是顺观音瓶啊，这个不一定啊，因为毕竟这个左思右沈佳宜啊，你不一定要顺得到他。那么我们这样子的话，钟会他如果是忠臣的话，我们肯定是不喜欢的啊，我们肯定是不喜欢这种类型的忠臣啊。他如果当反贼或者当内奸啊，无所谓，是不是？无所谓，打不死你我就打不死你，这一点我认了，是不是？那你如果是忠臣，这个选中会啊，你打死就活该了啊，肯定不会救你的，因为现在一个头子还是比较值钱的。孙权又被打成这样子了，是不是？那你自己如果是忠臣，那你自己找办法啊，找方法去绝情啊，这一点我们这个以后再说啊。好的，你能逃得出我的手掌心吗？是不是？好的，成功把关云平发裸奔，那我们开大呗，是不是？这个大不开，此时不开，更待何时啊？是不是？这个烫关云平的时候，顺带烫楼神将啊。那楼神将虽然铁索连环要带他，那搞不好他还要被烫一下，是不是？好的，这个成功收拾掉两个反贼之后啊，这个我们要注意啊，孙权现在已经是两血了，这个拿完下去我们肯定还要打他一滴血啊，所以说我们这个你要不就是一锅端啊，一锅端。好的，那么这样子的话，我们过河拆桥一，过河拆桥二，把这个中会的手牌干掉之后，干掉左慈啊，我们确保啊左慈肯定是个忠臣，这点是毋庸置疑的啊，因为他是直接干楼神的啊。那么这个林统我刚刚说了，他有顺有欠，没有去顺左慈，因为是左慈他有加一码，是不是？那么我们刚刚这个也是皮了一把啊，这个说实话，两张过河拆桥扒掉中会的手牌，直接一奔啊。这个因为我们是这个忠臣啊，那当然这个主视角玩家他是干掉左慈再去奔中会啊，就是说这一点其实说相对来说比较稳定一点，因为毕竟这个反贼方啊被我们忠臣李儒打成这样子，搞不好啊这个人的这种这个极端思想啊，可能会说哎我就不想玩了，哎我就帮反贼赢啊，我内奸就死不掉啊，这种死太监内奸啊是有的啊，绝对是有的，这个我相信大家肯定是能遇到过的，死忠内和死反内都有啊，包括撕票内啊，这种内奸啊，你说死忠或者说死反的内奸啊，我也就算了，我是特别讨厌撕票的内奸啊，你赢不了你那只是怪你的问题，是不是？这个因为你本身内奸想要获胜本来就比较难啊，你要干掉场上七个人，而不是像反贼方啊，你干掉主攻就赢了，不像主攻方啊，你干掉反贼啊，这个最后干你内奸，是不是？这个说实话，内奸说实话现在这个场上的局势啊，会玩内奸的人不多，我敢这么说啊，现在三国杀里面
会玩内奸的啊，我指的是平民，就是说大家这个，或者说有些人就根本就不会玩内奸，或者说不喜欢玩内奸啊。这一点我相信啊，大家有很多人是不喜欢玩内奸的。可能说这个我刚刚说的有点不好听啊，说不是说内奸玩不好啊，我相信大家喜欢玩三国杀的，但是这个。我是相对来说比较喜欢玩内奸的啊，这个大部分的玩家其实说是不想玩内奸，所以说为什么有那么多死忠内和死反内就是这样子由来的。而且现在这个武将越出越暴力啊，就是说内奸本身的他的胜率就比较低啊，又加上我们后期又出了这么暴力或者说配合性能比较高的武将啊，甚至是有些组合是无解的组合啊，也是无解的组合，所以说这个大大降低了内奸的胜率。所以说现在的话，内奸为什么有那么多人不喜欢玩内奸，就是有大致上应该是这个道理啊，肯定是这个道理啊。好的，那么我们是第二把是一个4v4的排位赛，不是怎么样，4v4的排位赛，我们是一个红方暖色方啊，我们的队友是八号位的大借三野，然后我们二号位的李典啊借李典，三号位的郭嘉啊借郭嘉，然后是六号位的诸葛亮小诸葛亮啊，五号位的孙尚香是我们的主攻啊。那么说实话，这个我们这个阵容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好吧，有输出有保养啊，这个我们和飞哥可以输出啊，这个郭嘉的话我们可以适当的找个机会跟他卖一下，但是相对来说我们的借郭嘉配合性就比较差一点啊，如果是标郭嘉的话可能会好一点，那么再加上我们有一个控场的诸葛亮啊，希望我们这一个台是能打的比较这个好的啊。那么为什么我刚刚说借郭嘉他的配合性稍微差了一点啊，这个借你如果借过枪啊，就一记还是一记啊，一点血摸两张牌啊，这个然后啊我们可以交给至多两名 X 两啊，至多两名啊，各给两张，然后他们下回合的摸牌阶段才会获得啊。说实话啊，你如果把这个借过家的技能啊，将当你受到一点伤害后你可以摸两张，然后你这个怎么说来着啊，当你受到一点伤害后你可以摸两张，然后你可以将两张手牌交给这个两名不同的角色啊，就是说在这个我们标国家的基础上啊，那我们标国家的遗迹只能给我们看到的两张交出去，那么如果把这个标国家的这个遗迹基础上就是说改成我手里的牌也能分给别人，不是在他们下个阶段的摸牌阶段啊，不是在他们下个阶段的摸牌阶段才开始摸，这样子啊就直接给他们啊，就比如说我们现在有一个遗迹啊，比如说郭家手里他有桃子啊，或者说我们马上要死了，他遗迹两张，然后他把他原本手里的两张桃子或者一张桃子或者一张闪直接给我们，这一点如果这个借国家改成这样子的话，那肯定会强于标国家，但是现在他这个借国家改成这样子，这个借国家的话相对来说我是并不是很喜欢这个借国家啊。好的，那么这个废话扯了这么多，我们已经损失了我们的飞哥啊，对于我们来说绝对是一个大损失啊。那么我们敌方的主攻是粮食局局长啊，这个他每轮兵我们搞得我们也是很焦灼的啊。好的，爱兵如子，胜来可全啊，那没办法了对吧，殊死一搏，这个无懈肯定是要给孙尚香留的啊。好的，那么这个郭嘉你如果哎你看，所以说啊为什么郭嘉融不到二 v 二四 v 四啊，就是说他的遗迹你现在这个孙尚香那边是有两张遗迹牌的，那他给的是什么我们不知道，包括孙尚香他也不知道遗迹的牌是什么，只有郭嘉是清楚的，而且啊这个孙尚香这两张遗迹牌现在是用不到的啊，绝对是用不了的，不能说用不到，绝对是用不了的，万一这两张遗迹牌里面有桃子有酒啊，那有如果孙尚香这个命途不测啊，那可很有可能啊，很有可能这个那两张遗迹牌都用不了就直接阵亡了啊，绝对是有这种可能的啊。那么如果公孙渊啊孙尚香能顶过公孙渊那一轮的话，
如果一季的牌比较好的话，我们还是比较应该还是能挽回的啊。那么我们尽量这个预测，这个什么这个双枪能好好的顶住啊，好好的顶住。那么我们现在的话，既然诸葛亮都托管了啊，他竟然已经狗带了，那我们直接去打粮食局局长了啊。好在我们这两轮啊，我们从天国的那张兵开始啊，你徐晃就别想冰住我们了啊。那么这个诸葛亮他竟然自暴自弃的话，我们他都自暴自弃了，我们就直接干掉他了啊，不要给他翻身的机会，万一他突然直接又想那个啥啊，我们不会给他机会的啊。这个相信啊，大家在国战里面应该也是遇到过的，有些家伙哎呀我托管我不玩了，哎这个他摸到好牌他就要玩了啊，他就要玩了。好的，那么这个说实话啊，这个徐晃是有的玩的，这个因为这个孙尚香好像哦，孙尚香血回上来他就没得玩，他如果还是在一血的能保证徐晃能冰住他的话，我们还是徐晃还是有机会的啊。好的，那么我们来开始看一下我们本期视频的最后一把路线啊。好的，最后一把的话，我们是一个六号位的大反贼，主攻选择了我们的董胖子。哎呀，这个董胖子说实话我也是很长很长时间没看到了啊。好的，那么这个我们现在这个我们是一个六号位的大反贼啊，我们主视角玩家选择了司马朗啊。司马朗的话我们看看有没有配合啊，这个由董卓当主攻啊，这个女将选啊，皇后你如果是反贼也就算了，因为毕竟他有个球员啊，当然啊这个董胖子当主攻啊，如果是老板的富王后啊，我是推荐当反贼的，但是现在这个董胖子当主攻啊，如果你确实要用女将当反贼啊，你就是大乔小乔相对来说会比较好一点啊，其他女将就别说了，你如果确实要用女将当反贼，那我也没办法，这个我只是推荐大家在董胖子主攻局尽量就不要用女将当反贼。好的，那么这个马良啊，他跟我们自输啊，那他跟我们自输啊，不是跟我们这个去这个俊兵啊，他俊兵他还是能摸牌的啊，你要记住啊，马良的自输的摸牌是在回合外获得的牌都会被丢掉，那么我们俊兵是在什么时候，我们的俊兵是在一名角色的结束阶段的时候啊，那我们要考虑到三国杀这个每个阶段啊，我们从准备阶段是不是啊，判定阶段，摸牌阶段，出牌阶段，弃牌阶段，结束阶段，那么在结束阶段的时候还是在那个人啊，在那个人的手里，或者说还是在马良的回合，所以说啊，马良他如果跟我们俊兵的话，他也是能发动自输摸牌的。那么我在以前的视频里面啊，我们的马良和我们的借墩子啊也是有配合的，要记住啊，要记住。我们每个回合啊，包括我们在弃牌阶段啊，在结束阶段，这都是还是在我们本身的回合，所以说啊，这个马良如果在这种情况下能跟我们打出配合的话，我们的过牌量就要大了啊，我们的过牌量就要大了。好的，那么现在的话我们损失一员反贼啊，这个郭皇后当反贼，你阵亡就阵亡吧，这个没办法的事啊，这个谁让你末号位，在这个情况下这个选一个富皇后啊，选个女将当反贼，这个你不去这个就是说给你一点教训吧，是不是，这个你如果真要女将当反贼就尽量离她远一点啊，比如说五号位啊，六号位啊，四号位啊，这种女将当反贼说的话倒无所谓啊，找个适当的机会去控一下董胖子的攻击范围就行了，是不是，好的，好东西选择那个什么，是不是他给我们两张啊，然后我们再还给他，哎在还给他的时候他再自输摸上去，是不是，哎这个就很爽了啊，这个就很爽了，哎这个我们的这个俊兵是在结束阶段啊，手牌小于等于一，哎这个他跟我们摸一张啊，然后他要发动一次自输啊，是不是，他发动一次自输摸上来，然后再给我们啊，我们再还给他，他再摸一张，这样子的话哎，所以说刚刚马良我们给他的时候他就是四张手牌啊，所以说我们的过牌量就是大了啊，绝对比单董卓或者都可以跟袁术有的一拼了啊。那么这个董允这个既然想带马良的话，那应该他是一个大忠臣啊，就是大坏人啊，大坏人，大坏人的话我们肯定是要干的啊，肯定是要干的。
我们看一下我们边上的这个赵云啊，赵云的话，他如果不来跟我们搅局的话啊，这个我们把他晾在那边也没事，但是这个为了安全起见啊，这个我们哎又是乐，哎又是乐，乐的就是你啊，乐的就是你。好的，所以说他这个有一张手牌啊，他跟我们发动自输啊，他是再摸啊自输，这个跟我们俊明啊，就是说二加这个摸了一张，然后他发动一次自输是三张啊，然后他再交给我们，然后我们再给他三张，他再自输一张就是四张啊。所以说啊，我们的司马朗和这个马良啊还是有配合的啊。你说马良跟刘备啊，跟曹睿啊啊打不了配合啊，这个没办法。包括跟大师啊，其实有很多武将相对来说比较克制马良的，比如说王姬啊，王姬大师曹丕，哎，曹丕他也能克制马良啊，而且是无伤翻面，哎，这个你翻马良，马良摸一张牌翻面还要自输丢掉的啊。所以说啊，这个马良虽然配合性很高，但是能克制他的武将也是很多的啊，包括蛮虫啊也能这个啊也能相当于比较克制的啊。好的，那么现在的话，这个马良尽量就要克制住他的手牌啊，能忍稳定的跟我们发动进兵，但是他现在这个状态比较好了啊，这个桃子比较难吃，所以说就并不那么好配合啊。但是我们在这种情况下前期跟马良打了这么多啊，所以说我们已经不怕他了啊，这适当的时候大不了这个我们的这个白眉马良再卖一下呗，是不是控制一下手牌，把手牌用到最低啊，把手牌用到最低。哎，你赵云来跟我们发动军兵，那我们肯定不会给你好牌的啊。所以说赵云他那张手牌就是我们雌雄双武剑还给他的啊，他军兵摸到的是张杀，然后啊这个我们还给他雌雄双武剑啊。那么这个你如果想要狗命下来啊，这个就看你的八卦给不给力了，是不是？哎，这个你这样，这个董卓的无懈打的是比较臭啊，这个想要对赵云做什么你们还不清楚吗？是不是？这个赵云早晚都是要命丧我们手里的呀，是不是？啊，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很舒服了呀，是不是？这个挂上我们的方天画戟啊，这个可以皮一下来一下马良，是不是？这个稍微去压一下马良的手牌啊，让他跟我们这个进兵，再加上他们自输摸牌的能力啊配一下。我刚刚说了啊，这个如果马良他保持在一张手牌的情况下啊，就是说他跟我们发动进兵啊，就是他还是在他的回，虽然在结束阶段啊，但还是在他的回合内。所以说啊，他跟我们发动进兵的时候啊，他摸一张啊，进兵摸一张，然后他发动一次自输再摸一张，然后他就是三张手牌交给我们，然后我们再还给他三张手牌。就是说还是在他的这个结束阶段啊，就还相当于还是在他的本就是在马良的那个回合啊，然后他再自输摸一张就是四张啊，跟我们这个什么来着啊，夏侯惇的清简给牌是一样的啊，是一样的。好的，那么我们本期视频的话就到这里就结束喽。那么结束之前啊，有两句话跟大家说一下啊。第一句话啊，视频结束后方啊有彩虹的投稿邮箱啊，希望广大的玩家啊能给彩虹踊跃的投稿。那么最后一句话就是咱们青山不改，绿水长流，咱们下期再见，大家拜拜。